阁下竟是结丹期修士，沈世间无法感知到任何灵气波动。厉某失礼，不知前辈尊姓大名？被忘却的不祥之人，是不配拥有名字的，也没几个。记得我了吧？此处石室皆由青金石打造，是建造囚室的最好资材。从灵力痕迹来看，此地至少有数百年未曾有人踏足了。难道真是元婴老怪？我观道友似乎受困于灵根资质，结阴起来必然事倍功半。他是怎么看出来？老身倒有一件宝物，可助你结阴一臂之我无法离开这间石室。你要做的，便是替我将此信函送交给某个人。送信。